来吧，看一下那个范例事实，快点来哈，不要写作业了。图当然我随便画的啦啊，我随便画。它说有一条线的斜率是多少？2画这里，好吧？然后它跟两个坐标轴围出来的面积是多少？面积是4。OK， 要求这一条直线方程，注意哦，龙等也有在题哦。如果你觉得要用龙等的话，那你看一下，先画图吧。图当然是乱画的哦。昨天跟你讲，我刚才去跟楼上柜台讲了哦。11月12号那一天要调课到13号礼拜天的下午，刚刚2点一样到5点哦。我再重说一次，同学听清楚了哦。11月12号那一个礼拜六下午的课，我调到11月13号星期天下午的2点到5点了。我下礼拜还会再提醒你们 ，OK 吗？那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很多人要怎样消息 ，OK 吗？好，我下礼拜还会再提醒你们哈。应该不是下礼拜啊，是下下礼拜 ，OK 哈。然后同学把那个图画画哦，那个范例事实图画一下。然后那一天哦，因为我们那个段考饮料还没有请，所以那一天就请段考饮料。如果你要赶快问班评啊，我要等你们班评，然后有些人还不知道哦。什么班评？那个数学的班评啊。你 OK， 我是说我在针对他，我在针对他。然后你以他们班的为主。真的吗？有那么高吗？真的吗？没关系啊，第2次要加油了。先看他们班怎样的情况。说高于班评就有最好高于班评15分。高于班评15分。对啊，你们班评几分？真的、哦，所以这是你们班评那么高，6级啊？50几，10分好了，10分。你确定以后再跟我说？我当然是你啊，以你为主，他们班不能，他们班一定比班高很多。好嘞，进来看看这边好，然后注意哦，他给我这一条直线的斜率是负2，然后第2个条件他跟我讲说，这一条直线跟2个坐标轴围出来的面积是4，那我要求男生这条直线。那你们先想想看哦，我们在第10没有讲过，直线方程式有5种，哪几个有牵扯到斜率？第1个就是点斜式 ，OK 吗？第2个就是什么式？斜截式。那这一题他有没有给我那个点？没有，所以就假设什么？斜截式。所以来第1步，先设 y 等于-2x 加 b i， 先这样记起来。它给我斜率，那我就假设什么？斜截式。那接下来了，我要求面积，我们刚才在第10面有讲过，要求这个三角形的面积的话，一定要把 x 截距跟什么 y 截距找出来 ，OK 吗？那 y 截距很清楚了，就是多少？0什么？是0b， 没问题吧 ？y 截距就令 x 等于0，所以 y 就等于 b。那你们现在去帮我算一下 x 截距。x 截距的话来这么去哈，因为等一下那一题要交给你来做。x 截距就要令谁为0？就不用看，看这个就好了。这个 A 点哪一个值是0 ？y 是0。那你看 y 是0的话，负2x 加 b， 那所以你帮我算一下 x 等于多少？一下除一除，打得出来。好，移过去就变2x 啦，2x 等于 b， 所以 x 就等于多少？2x， 对，b。所以来，所以看这边啊、A 点的 x 截距就b， 所以就会过b0，OK 吗？先看这个问题，有没有？我要求 x 截距的话，就是令 y 等于0哦，这里写一下令 y 等于0，令 y 等于0，那所以我就可以算出 A 点的坐标就是b0，OK 吗？
其他你可以自己做。我们在考第10页的空格嘛，那第一步，来第二步，它给我三角形 AOB 的面积等于是，那第10面有讲哦，我要求面积的话就是1/2的两个截距相乘，但是不要忘了要加一个什么绝对值哦，因为截距有可能有正有负哦，所以不要忘了。那当然这一题没有影响，为什么？这一题不管有没有加绝对值，答案都会对。为什么？注意看，为什么这一题可以不用加绝对值 ？b 乘以 b 就变什么 ？b 平方 ，b 平方永远都是什么？正的，所以这一题有没有加绝对值不会影响答案，但是其他题可能会影响到答案，所以我建议你们还是加一下绝对值。不要忘了。OK 吗？所以啊，它给我三角形 AOB 的面积是4，那我们就用1/2的底乘以高，就两个截距相乘，那不要忘了一定要加一个绝对值。那这个2提出来就变1/4的 b 平会等于4 ，OK 吧？那绝对值可以去掉了，因为都已经确定它是正的，所以可以直接去掉。那 b 平就等于16，所以 b 又等于什么？正负4，所以答案就出来了。y 等于-2x 加减4，答案有2个，这个就是答案。OK 吗？然后就拿出本子哦，让你们做这一题。那范例式的我就不让你们做，因为有点难度啊，你们做一定做很久。你们帮我看看计算题。哦，找到了计算题哈。我们做来19面的16题是功课，然后我们做的是第12题，好吧？我们做的是第12题，OK 吗？好，我们按照过去来上面做。熊中的是出那个第16题啦，但是让你们回去当功课，好吧？我要帮你们画吗？帮你们画一下。跟我去第18面、第18面、第12，然后你来上面做，帮你画图，帮你起个头，但你要自己完成。这一条线的斜率是多少？3/2是正的哦，所以我画一个正的哦。随便画，当然图也是随便画哦。斜率是3/2，然后这里是 A 点，然后多少0跟 B 点0多少要自己想哦。然后它给我三角形 AOB 的面积是多少？面积是12。那个张军来上面做，都帮你起，帮你图都画出来了。地高斜率是3/2，所以可以假设y 等于多少？不用写东西。斜率是2/3，加 b， 对啊，这叫什么？斜截式。我一定没有背到这机器怎么样啊？然后接下来了，所以 B 点坐标这个 x 用0等于 y 就等于多少？用算式啊 x 等于0，所以 y 就等于多少？ x 等于0，就是 y 除以0。x 等于0，所以 y 就等于多少？所以这个叫1，然后这里这一题有没有加绝对值就会有差哦。这样另外一题。现在自己算了啊，那你们好算，这个是等于多少？过去，再见。答案这里也是2个，对吧？答案也是2个，那做x 等于多少？同除2/3。
这个东西。一点帮我想一下，它的 x 就是这个。那接下来第二题，三角形 AOB 的面积是吧？12，那就是1/2的绝对值的。两个截距相乘 ，x 截距是这个形象乘以 y 截距。这一题有没有加绝对值就有差了。哦，加完绝对值以后，就直接可以把那个负号拿掉，对吗？那因为绝对值，所以这个负号就不见了。不要承认你们不用上很花，所以这边2/2移出去，就变成负2/2取绝对值就变2/2，那2/2移到外面，2/2乘以1/2，就会变多少？6/2，然后 b 乘 b， 所以就变多少 ？b 平，然后等于2，然后所以 b 平方就等于多少？这个是乘。好像数据还蛮漂亮的，对吧？好1/3，对吧？然后再把左右两边乘上，所以 b 平方等于多少？除了6还有什么？平方等于36，这个平方除了6等于36，这也是等于36，这个平方负6一减乘负6，所以拿6这个一下这边，你得用正负6来，所以 y 就等于答案是 y 等于3/2的 x 加减6，是否？是吗？是哦 ，OK 啊，好，那你。对吧？平方出来会有2个答案，不要问我，所以这样会少1个答案。注意啊，这边如果你忘记加绝对值的话，你会得到一个负号，所以不要忘记要加一个绝对。那加一个绝对值以后，负号就可以拿掉了，就直接写2/3 b 平。哦，所以1/2乘以2/3 b 平就变1/3 b 平等于12，同乘3倍就变这个 b 平等于36，所以 b 等于正负6，要记起来啊，是吧？像这里有没有加绝对值就会有差了哦。然后接下来就变成今天最难的一个题组了。张国清没有问题，其他人字写小一点哦。可能虽然你会说老师空间不是很大嘛，我先跟你讲，这2个小题的篇幅都无敌多的哦。所以麻烦你们字写小一点，而且会有2张图，图也不要画太大哦，因为会没有空间，因为2个篇幅真的很多。那万一如果你说老师我字真的没办法说太小啊，你这边应该有一些空间，如果写不够的话就写在这边，好吧？如果你真的压不下来的话，就写在这边哦。然后整个2/1最难的要出现哦，你们一定要想办法把它听进去哦。那这个我相信龙腾一定也有这种题目的。第2小题，如果学校没有教，你就不要理它，因为第2小题真的很难，那也不见得会出，除非他要考很难的段考卷，不然应该出的机会也不高。但是第1小题出的机会很高，第1小题社会组跟自然题都要会了。OK 啊，都听好了 ，OK 来吧。你们看一下那个范例42的第1小题，跟我们刚才做的范例40这2个差别在哪边？然后我们先画图好不好？图不能画太大，我刚才已经讲过了。画太大，你等下会没有空间可以做。来，注意看这边，范例42的第1小题，他说有一条直线会过-2，而且它跟2个坐标轴围出来的面积哦。这里是 AOB， 面积等于多少 ？E，
OK 吗？来画一下图吧，图就长这样。图不能画太大哦，画到你自己看得懂就好。但是也不要全部都挤在一起。可以，这种大小 OK 的。OK， 这种大小都 OK。OK 啊，好，这种大小都 OK。OK 啊 ，OK。对吧？看看这两题差别在哪边？给的条件很像哦，但是唯一的差别在哪边？然后两个解法就不一样。观察一下前面那一题跟我们现在要教这边都给有面积，但是给的条件差别在哪边？这一题是给什么？斜率。那这个题是给我什么？点。你看它两题的差别了吗？这个是给我斜率，所以我们假设斜斜式。这个是给我点，有两种解法，一个是用点斜式去算，一个是用什么截距式去算。那我比较喜欢截距式，所以我教截距式哦 ，OK 吗？好。像主委的可能会教那个点斜式，如果没记错，之前那个都是教点斜式。哦，但是我以前高中学的是用什么截距式，所以我教那个截距式 ，OK 吗？如果你用点斜式的话，会有一些数据比较奇怪的数据。然后如果用截距式的话，数据稍微比较漂亮一点，但是都很复杂啊，都很复杂。OK 了哈，所以来第一个，抬头看这边，我们先设截距式，所以我们第一步先设这个 L 叫做什么 ？a 分之 x 加 b 分之 y 等于1，然后一样代入 p 点负22，所以就变成 a 分之负2加 b 分之2等于1。那接下来就是要把小 a 跟小 b 算出来，所以我们同乘 ab， 把这个式子同乘 ab， 所以就变负2b 加2a 会等于 ab。那这个假设这个叫第一式，先帮我抄起来吧。这一题啊，你不管用截距式还是用那个什么点斜式去算，都很复杂了，好不好？这是一题非常复杂的题，计算非常多的题。OK 吗？我现在有两个未知数小 a 跟小 b 要算，可是我只有一个式子还是算不出来，所以我还有哪个条件没用到？我那个点负22用完了，接下来有哪个条件没用到？是面积没用到。按面积的话，我们之前有讲过哦，就是1/2的绝对值 a 乘 b， 好，所以来第二个，这是第一个啊，来第二个。面积没用到，所以接下来我们用面积了。AOB 的面积是1，所以我们就是1/2的绝对值小 a 乘小 b，x 截距乘 y 截距的绝对值乘1/2会等于1，所以我可以得到 AB 的绝对值会等于2。那很清楚了 ，a 乘 b 的绝对值会等于2，所以去掉绝对值会有正负2。OK 吗？先看这个问题。你看。还要探讨正2的时候去跟第一式解联立，在探讨负2的时候去跟第一式解联立，很麻烦。先看这个问题，蓝色跟橘色的有没有问题？蓝色是假设截距式，然后把那个负22带进去，然后同乘 AB 会得到一个 a 跟 b 的关系式。然后橘色的话是因为题目跟我讲说 AOB 的面积是1。所以我就可以得到 a 乘 b 会等于正负2。OK 吗？然后第三步哦，第三步交给我，第四步是给你们的哦。第三步就是把第一式跟什么 a b 等于2去解联立。那等下第四步是 a b 等于负2去跟这个式子解联立，交给你们。好没？快点。那解的话看我这边啊。
解有很多种解法了你想怎么解就怎么解你们先抄白板我这个解法，好吗？接下来我就是要利用这个式子跟 a b 等于2去解联立，那怎么做？把这边换掉，我们把1换掉，1是不是可以看成这种a分之2，看懂吗？然后套入这个式子，所以你们看就可以得到这个条件B 的地方用 a分之2换进去，所以这里就变成-2乘以 a分之2加2a会等于什么？2，看懂吗？看懂吗？B 用 a分之2带进来这个式子，所以就-2乘以 a分之2加2a，然后 a 乘 b 对吧 ？a 乘 b 就等于2，所以这就变成2。然后做完以后消掉一个2，因为整个式子里面都有一个2 ，OK 吗？砍掉，所以就变成 a 分之-2加 a 会等于1。接下来要同乘什么？同乘 a， 所以就变-2加 a 比等于 a， 整理一下，变成 a 比减 a 减2会等于1。这个可以拆成 a 减2 a 加1等于1，所以 a 算出来有2个答案 ，a 等于2跟什么-1。然后当 a 等于2的时候，一个一个讨论。当 a 等于2的时候 ，b 就等于1，所以这个答案就是2分之 x 加1分之 y 等于1，这是第一个答案。那如果 a 等于-1的时候 ，b 就等于-2，那这个答案就变成-1分之 x 加-2分之 y 等于1，那这个就第二个答案，先抄。这边基本上都是考你们计算，它不难，它的概念不难，但是就是计算很多。这里a b 等于正负2，对吧？正负2，我们先探讨正2的时候跟负2的时候，所以我们第3点先探讨等于2的时候 ，OK 吗？第4个要给你们算 ，OK 吗？还有一个第4个你们做完如果没问题，做第4个。第4个就是用-2b 加2a等于 ab 跟 ab 等于-2这个条件去解联立。所以你要探讨2次超麻烦。因为这些题不让你们做练习因为对你们来说会花很多时间，对吧？所以不让你们做你们就自己，我会沟通的人回去做就好。你们写完的同学，我要一个一个问看有没有问题这除了第1步跟第2步是想法以外，3跟4都是解的所以对你们来说应该没问题只要计算能力不要太弱，应该都没有问题。一个一个问我先问一下那个，看 ，OK 吗 ？OK 好，那个 ，OK 好，分成2个去做讨论那个 OK 圈 ，OK 好，OK 好，那个嘉宾 ，OK 吗 ？OK 好，那个周军，重点是这2个。这个 OK 结局是一定没有背，但是你要背起，对吧？会得到这个条件，然后这个面积刚好写过了嘛，就1/2的 x 结局等 y 结局，然后 ab 的绝对值等于2，所以 ab 会有正负2，所以要探讨正2的时候跟负2的时候，这边就是计算的东西 ，OK 吗？好，这都讲 OK 吗？那个中国 OK 好。然后接下来你们帮我算红色这个。这个算出来，你们一定觉得怪怪的，对不对？我看中国的中国已经算出来了，中国已经给我定，得到什么 ？a 等于减 a 加2等于1，是这样子吗？对，简单吗？你算错，应该是你算错。你们算完，看有没有这个数据 a 比减 a 加2等于0，有吗？是加 a 加2，是吗 ？OK 你们红色这个也是用
第三步的这个解法去算，算出来 a 0加 a 加2等于0，那你会发现这个判别式是怎样？判别式是1平方减4a 系负7小于0，所以这个叫做无解。第二个情况是无解，所以你看我们算那么辛苦，结果这边是无解，答案就有这边。那你们题目多做几次就知道，这种一定是一个有解一个没解，多做几次就知道。它很难哦，先跟你讲哦，这是2之1最难的一题哦，但是还没出现。第二题比这一题再难一点点。但第二题我是觉得你们应该都不会教啦。我发现龙腾也没有这种题，有出来，它放在参考。看到了龙腾有第一小题，但是没有第二小题。判别式大于0有解，判别式小于0有解，等于0是1个解。判别式大于等于0，大于0是2个解，等于0的话是1个解，小于0的话是这样，OK 吗？所以你看这个的话，你看这个判别式是1加899大于，所以这个是2个解，OK 吗？这个你看这个判别式是1减8负7小于0，所以这个是5解，OK 吗？看下问题哦。实际上这一题唯一有概念的就第一步跟第二步，3跟4都是计算的东西，计算的东西你们要靠自己回去自己多加强哦，这帮不了你 ，OK 吗 ？OK 的话我要查啊。A 等于什么？可以的，一样可以算啊，对吧？我只是提供你这个解法，实际上很多种解法 ，OK 吗 ？OK 了 ，OK 的话来看最难的一题，为什么？这一题要考算几不等式？那我们在那个什么1至3的时候，是不是有教过一题也是算几不等式？所以应该不用再抄篇幅了吧？不用了哦。那要画什么？图也不能画太大哦。来，然后帮我用荧光笔把它画起来。第二小题它已经规定了哦，这一条直线要跟第二象限了，帮我把那个第二象限圈起来。所以图不能乱画，第二象限。他考这种题目一定都会规定说跟第几象限为出来的面积哦，第二象限。所以图就不是这个图啊，这个图我是画第3象限的，所以我要把它补成第2象限啊。然后一样是负22，所以 P 点在这边，负22，然后跟第2象限为出来的面积，所以我就画这个图哦 ，OK 吗？然后这个是 A 点，这个是 O 点，这个是什么 B 点，然后这一块的面积要求最大面积还是最小面积？最小面积 ，OK 吗？画一下图吧。那你们先画图，我去上个厕所，好吧？
然后注意哦，因为是第二象限的啊、然后我要求三角形 LB 的面积，那基本上是绝对值的 x 截距乘 y 截距 ，OK 吗？这应该没问题吧？好，红色这个面积就是1/2的绝对值 AB，OK 吧？那现在因为来看它这边，看这边哦，因为我已经确定是第二象限了，所以为了让 A 不要有绝对值嘛，所以我们干脆假设这一段是 A 的话，那 A 点坐标就是负 A，OK 吧？应该没问题吧？因为我们假设这个边长是 A 的话，所以 A 点坐标是负 A，这样子的话 A 就是正的，所以就不需要加绝对值。然后这一段是 B 的话，所以这个就等于 B，OK 吗？再说一次哦，因为它这一题它已经规定你跟你讲说跟第二象限回出来的面积，那第二象限的话 ，x 截距一定是负的，所以我们假设 x 截距是负 A 的话，那这个 A 就是正的。那 y 截距一定是正的，所以这个 b 也是正的。这样子的话，我要求面积的话就没有绝对值的问题了 ，OK 吗？啊，因为 x 截距是负的哦，所以我应该怎么假设这条直线范围是？我们原本是截距是长这样子 ，OK 吗？哦，我们原本的截距呢，先不要抄，先不要抄。我们原本的截距是长这样子，但是我现在注意哦，我们现在对这个图来说，我们的 x 截距变成负 a 了。所以这一题应该怎么假设？这一题应该要这样假设，这边变负 a 分之 x， 先帮我抄一下，因为我已经假设 x 截距是负 a 了，所以这里是负 a 分之 x 加 b 分之 y 等于1，先抄起来吧。好，就是因为它已经规定是第二象限了，所以我已经可以确定 x 截距是负的了，哦，所以就直接这样假设 ，OK 吗？然后代入。那个什么 P 点负22，所以你看到就变这样子，负 a 分之负2加 b 分之2等于1，啊，整理一下就变成 a 分之2加 b 分之2等于1，来，先帮我把这抄起来。OK 吗？很奇怪的题目哦。然后现在我用黑色这2个圈的要完成不等式。所以看为什么我一开始就知道它是算积？那事实上也很清楚，我们从高一到现在只有教过一个不等式叫算积不等式，但是期末考以后会多了一个可惜。那如果2个一起教，你就会搞混哦。那现在一看就知道算积为什么相加变相乘一定是算积。只有算积不等式有这个功用，加了可以变成。那还有一项算积不等式就是这2个相加除以多少？2个相加除以多少？2，然后会大于等于根号2个相什么？相乘。有没有印象？这个就是算积不等式。那我把这2个相加除以2，那就会大于等于根号这2个相乘，这叫算积不等式。那今天这里等于多少？已经给了 a 分之2加 b 分之2会等于多少？就会等于1，OK 吧？所以左边这个哦，就等于2分之1，然后右边这个可以先整理一下变 a b 分之4，看到有根号，做一个什么动作就不见了。平方，好啊，平方以后你注意看哦，就变成4分之1大于等于 a b 分之4，所以做一个十字交乘，所以 a b 就大于等于16。那所以那个张国信号 a b 大于等于16，这个 a 乘 b 的最什么值就是16了，大于等于16，所以16是最大值还是最小值？最小值哦。大家同学哦，他要求的是面积，面积的最小值是多少？面积是1/2倍的 a 乘 b， 要记起来，所以 LB 面积值最小值是1/2乘16，所以是8，抄起来吧。那还没有结束哦，他除了要求最小面积的时候，还要问你这时候的 L 的方程式是多少？那你们要想想看，以前在高一上学期的时候教过，算积不等式什么情况下2个都会一样？
最后一步了哈，最后一步这个是第一步，然后这个串起步的是这第二步，来第三步，它这个真的很难啊，所以你放掉无所谓，对吧？算好你放掉，不会坏。来啊，什么时候等号会成立？我刚才中国已经讲出来了，当这两个一样的时候，等号就会成立。a 分之2等于 b 分之2的时候，它看过去它会打5。你看哦，两个会一样，而且两个相加都等于1，所以两个都等于多少？哦，两个一样，它两个相加都等于1，所以这两个都等于多少？我已经说答案了，是不是？我知道你的意思哈。这两个都等于1/2，所以 a 跟 b 都等于多少？都等于4。意思是这样子吗 ？OK 啊，好，所以答案就出来了。a 跟 b 都等于4的话，带到这个，所以答案就是-4分之 x 加4分之 y 等于1，抄起来吧。好，今天整堂课最难的一题啊。如果学校没有教，你就不要理他。参与的还是会教，觉得，知道？是不是？那你不是有一个奖励，或者参与奖励 ？OK 啊，今天最难一题啊，接下来就很简单了，好，卡面板。都把没关系啊，反正就下次讲就好，对吧？题目不多。然后好，我把翻面哦，翻面看一下那个焦点4。好吗？看一下那个焦点4，然后第一个重心，那帮我拿荧光笔画起来。重心是什么？3中线的焦点，帮我用荧光笔画起来了哈。然后重心的代号是大 G 哦。那个空格没什么，这个你们好像普通就有学过。那这个铅笔你还是要学，因为你期末考还是会考。那个第一点的第一个来，重心的公式就是把3个坐标相加除以多少？除以3。抄起来，然后空格请插，好吧？抄起来。我前面有点热了，我要调低啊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啦，我前面真的很热，我在流汗呢。应该什么都不会讲。叫了叫，19度就叫。OK 啊，好。帮我把那个荧光笔画起来，很多都要荧光笔画起来，这个画起来。哦。然后垂心代号是 H， 是3高的焦点画起来。然后内心，那个外心的代号是 O 哦，然后是3边中垂线的焦点画起来，这个要背哦。然后那个内心的话是3个内角平分线的焦点 ，OK 吗？然后帮我把它写一下，画起来。OK 好，然后那个范例45我先不教，你们先看范例48，然后拿出你们的尺连看。这国中都讲过了，但是我们再复习一下啊。来吧，先说快一点，好了。范例48啊，范例48，然后拿出你们的尺哦，连看哦。来，第一个3内角平分线的焦点就是什么心？帮我画一下。就内心 ，OK 吗？帮我画到内心那边，范例48啊，范例48。
下面哪一个？下面哪一个？范例48，三内角平分线的交点就是内心，画好了吗？然后内心有什么性质？你们帮我看一下，内心的性质是什么？国中应该有学过吧？内心的性质是什么？到三边怎样等距离？所以第一条线帮我画一下，到三边等距离。那第二条线是什么？为内切远的圆心 ，OK 吗 ？OK 吗？第二条线叫为内切远的圆心。那第三个叫什么？一定在三角形的什么内部，所以有三条线哦。我再说一次哦，三内角平分线的交点，这个叫内心。那内心的性质就三个，第一个到三边等距离哦，然后第二个就是怎样，那个为内切远的圆心，然后第三个就是怎样，一定在三角形的内部 ，OK 吗？来，接下来看第二个，三中线的交点，这个叫什么心？重心哦 ，OK 吗？它重心也是有三个性质哦，帮我想一下，这国中都讲过。第一个性质就是怎样？没错，我刚才已经看到有人画出来了哦，它会把三角形分成面积都一样的 ，OK 吗？所以第一个就是到三顶点连成的三角形的面积相等。那第二个嘞，也是在三角形的什么内部，重心一定也在内部。然后第三个有没有学过那个什么2:1的？有没有学过？有哦。所以来第三个就是把中线分成2:1的2000段 ，OK 吗？来吧，接下来看第三个三高的交点叫什么心？垂心 ，OK 吗？帮我画一下垂心。那垂心有什么性质？没有性质 ，OK 吗？垂心它没有性质 ，OK 吗？没有性质哦。然后第四个，三边中垂线的交点叫什么心？叫外心。那外心有什么性质？也是有两个还是三个？来，第一个叫什么？外心到三顶点的距离。来，第一条线。第二条线叫什么？为外接圆的什么圆心？帮我写一下。所以就两条线而已。OK 吗？然后翻回来吧。那个，我们来填一下第5点的那个公式。这个或许你们2段不会教了，但是3段会考，所以我希望你们还是学一下，好吧？因为很好用。来翻回去那个第18面，然后看一下第5点的第1个，好。然后你注意看哦，以前国中有没有学过这个公式？这有些公式国中就学过。以前有学过这个公式吗？给我三角形的3个顶点坐标，求三角形的面积。有学过这个吗？看一下，或许有影响。你可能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，但是应该有学过。你注意哦，先补一个1/2，然后这个小的是绝对值，大的是什么嘛？可以是。有学过这个吗？大的长的这个。没有，都没有学过。然后所以对你们来说是第一次学啊。然后随便找一个点，我们 A 点当第一个 ，x1 y1，然后随便B 点 x2 y2，然后再 C 点 x3 y3，把这3个点坐标放进去。那你可以随便找一个当第一个，那无所谓，那不会影响答案。那不要忘了哦，重点哦，第一个写完以后，然后再重复写一次。那你会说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3段最后一节要教，3知识要教，这叫行列式 ，OK 吗？3段才会教。那你会说这个在列什么？这很简单，来看看这边。我现在用橘色写的这个，橘色的这个方向，这个是加的 ，OK 吗？然后用绿色写的这一段，这个是用减的。绿色这一段是用减的，那你们就这样子写。那写完以后，我做范例45的第1小题，然后你们做第2小题，好吧？看不懂无所谓，但是等一下我教的范例45那一个例题，你就要看懂。然后
15的第二小题哦，找那个郑用成来上面做，其他人在下面做。我相信我教第一小题教完后，你们第二小题就会了。然后我用这个图来中国，它给我 K 点坐标是多少？04，然后嘞1负2，C 点呢？31，OK， 图不用画哈，图不用画。对吧？好的话，看下白板吧。我现在讲的是范例是15的第一小题，有看过去 ，OK 吗？好，上面那一题，然后做第一小题。你看哦，它给我3个顶点坐标，要求三角形 ABC 的面积，那就是用刚才那个规则去算。好，先小的这个叫绝对值，为什么？因为面积没有负的。大的这个叫行列式。那随便找一个点当出发点，我们通常都以 A 点，哦，这个无所谓，哦，0次。